高压电的危险不言而喻。曾有人做出过实验，将一节火腿肠放置其中，连电的瞬间直接被炸成肉泥。人人都知道高压电的危险，但很多动物却不知情。猴子把这里当成娱乐休闲的场所，抓着高压电线荡来荡去，完全不顾这其中的危险。等危险到来时，后悔都晚了。贪玩的猴子在上面玩耍时，一不小心触电发生意外，强忍着身体的疼痛从高压电线跳下。人们在草丛内发现了这只被电的猴子，可它已经奄奄一息。不仅仅是猴子，很多鸟类也将这里当作休息落脚的场所。结果触电的事件层出不穷，鸟类前赴后继的降落于此，结果同伴被电，自己还不知情。直到几只鸟儿扑闪着翅膀在电线上抽搐，它们才发现大事不好，更有数量众多的鸟儿降落于此，结果引发爆炸事故。现场弥漫出的黄烟足以见得事故之惨烈，可他们并不认为这是电线能够造成的，于是意外接连不断的发生。啄木鸟错把电线杆当作是树干，结果不小心碰到高压电，只听砰的一声，瞬间被炸没了。要不是亲眼所见，谁敢相信这是真的？小时候的老虎非常可爱，并不像大老虎那样凶猛，而接下来的这只小老虎就非常可爱。这天，这只小老虎看到了一名游客的手表，看到不远处的游客之后，它并没有害怕，而是赶紧凑了过来，然后抱着游客的手，对着手表啃咬起来，这样子就好像是在说：“手表我要了，快给本大王摘下来。”不得不说，这只小老虎霸道的样子真的是太萌了，真是想让人抱回家呀。而下面的这只小老虎也非常可爱，当主人逮住它，然后对着它的肚子揉搓的时候，这只小老虎也并没有离开，而是任由主人抚摸自己的肚子，大概是太舒服了，所以小老虎还舔了舔小爪子，这样子真是将人的心都给萌化了。而另一边，饲养员带着一只小老虎来到了外面晒太阳。来到外面之后的小老虎对周围的事物非常好奇，它睁着大眼睛不停地东张西望着，看上去一脸的呆萌，大概是有些乏了，所以随后小老虎还蹬了蹬自己的小短腿。不得不说，这样子真的是太可爱了吧。小伙伴们，你们喜欢小老虎吗？欢迎下方评论留言。哈士奇绝对是宠物界里的一股清流，其思维之跳脱，脑回路之清奇，常常让人摸不着头脑。大清早叫主人起床，二话不说跳到床上，对着主人一顿狂舔。沉浸在美梦当中的主人被狗子舔醒后，顿时就哭笑不得了。不得不说，狗子的爱意太浓，主人根本就招架不住呀。而在这边，哈士奇调皮的蹦上小主人的床，结果却把小主人给吓哭了。面对这种情况，哈士奇竟流露出了手足无措的表情。我也没干啥呀，咋就哭了呢？面对调皮的哈士奇，主人有意去整蛊他们，霸占起哈士奇的狗窝。当哈士奇出门遛弯，回家看到女主人抢占自己的狗窝后，顿时无语了。他想要把主人赶走，可任由他努力，女主人都无动于衷。最后哈士奇也是无奈了，静静地趴在地上看着他。下面这位城主则偷偷在家门口放了一只玩具老虎，接下来忍住别笑。散步回家的狗狗进门后，顿时就被吓懵了。看到他的反应，原谅我忍不住笑了。没想到这家伙的胆子这么小，一个玩具老虎竟能把他们吓成这样。仔细看，这只老鹰正在抓鱼，它俯冲到水面后，轻轻松松地将大鱼给抓住。如此画面令人拍案叫绝。老鹰抓到鱼后，迅速返回巢穴，看到巢穴里嗷嗷待哺的鹰崽，才知道这个年轻的老鹰捕猎是为了照顾孩子。随后赶来的鹰妈手里空空如也，她并没有捕捉到猎物。鹰妈将大鱼交给孩他妈，有鹰妈喂食，自己则继续外出寻找食物。鹰妈熟练地将大鱼撕碎，仔细地剔除掉大块的骨刺，防止孩子被卡住。两只鹰崽幸福地接受着妈妈的投喂，没有任何偏袒，绝对公平公正。细心的样子不输人类母亲。直到把孩子喂饱后，鹰妈才想起自己，她捡拾着巢穴内的残渣，只要能填饱肚子，它们几乎不会挑剔。为了将小鹰带大，鹰妈也是很不容易了。寒冬3月，大雪纷飞，为了防止蛋没冻死，鹰妈全天24小时不停地坐在上面孵蛋，鹰妈则承担着寻找食物的重任。作为一家之主，全家的重任都压到她身上，若是无法寻找到食物，妻子和孩子就可能被冻死在巢穴内。半天下来，鹰妈妈身上披满白雪，这样的画面让人甚是心疼。可怜天下父母心，在动物界又何尝不是如此呢？哈士奇在狗狗界可真是赫赫有名啊！它不仅有着让人头疼不已的本领，有时也是让主人哭笑不得，而这货吵架更是一绝，从来不肯服输。看它和小宝宝吵架的画面，是不是感觉很刺激呢？一娃一狗互相骂个不停。哈士奇，别以为你是小主人我就会让着你，不可能，这实力真是不相上下啊！看来不吵个3天3夜是不会罢休了。想来二哈应该是狗狗界最搞笑的狗子了吧？它不仅会吵架，而且还会飞檐走壁，简直是无所不能啊！这天两只二哈闲来无事在院子里玩耍，不知怎的这俩货突然吵起来，甚至你追我赶，动起手来。
画面十分搞笑。这时，其中一只将另一只拦住，一脸凶狠的样子。今天让你瞧瞧我的厉害！他一脚蹬在墙上，开始炫耀他的本领。这波操作真是把一旁的狗子都看懵了。咱们整天待在一起，你啥时候偷学了本领？这家伙还真是厉害呀！而下面这只小二哈更是个小奇葩，才这么大点就可以顺溜的翻越栅栏，看他调皮的样子，真像个小猴子呀！这长大了还怎么得了啊？在一座悬崖上，一只小猴子努力爬向妈妈的怀抱，然而猴妈妈的做法却令人发指。只见她用力一推，便甩开了小猴子。即使小猴子拼命想要抓住岩石，奈何滑落的速度太快，它的力量不够，只能带着满满的绝望和恐惧掉落山崖。都说有妈的孩子像快宝，然而在面对自己孩子调皮捣蛋时，妈妈也不能一味的溺爱他们。就像下面这只小猴子，虽然它个头小小的，但却非常的顽皮，无论看到什么东西都要去触碰。因为自己不够灵活，所以经常会出现翻车现场。这不，它在钢管上爬行时，不小心掉进了墙壁和钢管的夹缝中。猴妈妈来到它的身边，并没有立即上前帮助，而是选择了观望。它似乎是想要用这样的方式，让小猴子深深记住这个教训，以免以后因为调皮会遇上更大的麻烦。而在这边，一只猴子的头被紧紧卡在树上，猴妈妈在一旁十分的焦急，她使出浑身解数，想要将孩子救出。看她那简单粗暴的动作，真是让人替小猴子捏了一冷汗呀。眼前的女子实在是太胆大了，不顾里面的狮子，疯狂拍打石龙。结果狮子突然站立，一爪子按住女子的脖颈，轻轻松松将她困在这里。可狮子并没有做伤害她的举动，而是想方设法的表达亲密。原来女子曾是狮子的饲养员，因为这段时间狮子食欲不振，才把她请来想办法。于是就出现了开头的一幕：万物皆有灵性，即便是狮子也不例外。在面对喂养自己的饲养员时，他们就像是个孩子一样，在饲养员面前撒娇卖萌，就像是家里的小猫躺在地上，不顾他人眼光，尽情的露出肚皮向对方示好。看到这里，人们忍不住笑了。不仅如此，他们还会亲密的磨蹭饲养员。狮子的爱意太浓，男人险些招架不住。眼前的画面让人乐了，这狮子还真是粘人呢，简直就是个超大号的猫咪。要是和饲养人分别的时间太长，再次相见，那场面更是无法控制。十几头狮子同时向自己冲来，看着都觉得刺激，这或许就是饲养人的乐趣所在吧。只是这份工作真不是一般人能胜任得了。不知道大家喜欢狮子吗？男子原本在外面游玩，没想到就发现了一只长相奇特的流浪猫。此时的男子本想要将其带回家中，没想到路过的游客不淡定了，纷纷直呼不要命了，这让男子非常的疑惑。后来在查询了他的资历后，这时的男子才知晓了这家伙的来头，原来他就是大名鼎鼎的兔孙。虽然长得像是大肥猫，但性情可是相当的古怪呢，食肉起来让人闻风丧胆，谁能不害怕呢？无独有偶，下面的小哥也是如此。当他走到大马路上，谁知这时的一个小家伙跟在了他的屁股后面。这时的小哥本想将这只流浪猫带回家中，谁知这家伙实在太能吃了，不仅吃掉咕狗狗2顿的饭，甚至还不抓老鼠，这让小哥顿时后悔不已。请这玩意回家干啥呢？后来看到流浪猫的真身后，网友觉得智商受到了侮辱，这哪是什么流浪猫啊，而是一只呆萌可爱的小老虎。看小老虎走出六亲不认的架势，仿佛也是在表示我不发威，当我是病猫吗？显然小哥还是不敢这样做，毕竟自己的身家性命还被他拿捏呢。注意看这只母老虎，临近生产，已然是坐立难安，强烈的不安使得它痛苦不已。母老虎隔一会儿就换一个姿势，终于经过母老虎不懈的努力，一只虎宝宝诞生了。母老虎也成功进化为虎妈，虎妈贴心的舔舐着。经过一番劳累，虎妈静下心来，仔细一看自己的宝宝，真是惊讶坏了，自己居然生出小老虎了，真是一脸的难以置信。几只小老虎成功降临人世间，睁开眼的第一件事就是要找妈妈。有的小老虎连眼睛都没有睁开，就寻寻觅觅的盼星星盼月亮，才盼到了虎妈的到来。虎妈只能一只一只的叼走了，可把虎妈给忙坏了。刚生完宝宝的虎妈也是非常暴躁的，这大概也是不宰心切。陌生人一过来，虎妈直接呲牙咧嘴的，看着真是太凶了，这大概就是为母则刚吧。小老虎看着真是太可爱了，虎头虎脑大概说的就是这样吧。小老虎们涉世未深，长大之后也喜欢黏在妈妈身边，不过虎妈就有点烦了，一直带娃，这谁受得了？随机挑选一只小老虎，上去就几根瓜子，真是太好玩了。
一旦陷入热恋中的人，心情总是非常的愉悦，就连动物也是如此。视频中的雄狮和母狮正处于热恋时期，它们每天耳鬓厮磨的样子真是羡煞旁人呀。但自从小狮子出生之后，它们的日子就没有那么甜蜜了，不但不能和母狮单独相处，甚至还要担负起带娃的重任，每天不管走到哪里，后面都会跟着几个跟屁虫，这样子简直比狗皮膏药还要粘人呀，怎么甩都甩不掉。恐怕此时的雄狮也是一脸的苦恼吧，这些小崽子真是打扰了他们的二人世界啊。但若是碰上一个不解风情的家伙，也是让人十分的苦恼。动物园中一头雄狮正趴在草地上发呆，母狮发现后赶紧走了过来，但雄狮完全沉寂在自己发呆的状态，不知道在想些什么，完全没有理会倚旁的母狮。母狮绕了2圈后，直接趴到了雄狮的面前，不停地撒娇打滚，企图吸引他的注意，结果却尴尬了。没想到雄狮竟然把头扭到了一边，完全不搭理他。看到雄狮不为所动的样子，母狮非常的生气，真是太不解风情了，真没想到狮子也有这样的面孔啊。一只猫咪在屋顶伺机而动，接下来的一幕让人直呼精彩。只见它目光紧盯前方，后肢发力一跃而起，整个过程丝毫没有拖泥带水，没几秒便成功跃到了对面的屋顶，让人看后简直不敢相信，猫咪竟这般强悍吗？其实猫咪之所以能做出这样的事情，和它自身有着很大的关系。说的夸张一点，猫咪就是因跳跃而生的，因为它的脊柱灵活，弯曲和伸展性较强，同时猫咪的躯干和背部肌肉非常的强劲，这就让它的身体类似于一个充满力量的弹簧，以至于它们在跳跃时可以全身发力，从而打造轻松起跳的效果。当然，这也不是所有的猫咪都有如此出色的弹跳能力，本想一展自己的风采，但也会出现出丑的画面。有时它们自认为非常自信的一跳，也可能会让它们丧失性命。这只站在汽车引擎盖上想要跳上屋顶的猫咪就是如此，看它坚定不移的眼神，在计算好位置后便纵身一跃，结果猫失前蹄，直接朝车底摔了下去，真是隔着屏幕都能感觉到的尴尬呀。大家都知道猴子是非常调皮的，有时候总喜欢跟人类抢东西，真是让大家又爱又恨。这家伙在这里蹲点儿呢，看看今天抢哪个倒霉蛋的好呢？这个老太太还过来跟猴子拍照呢，没想到吧？猴子等的就是你。猴子直接就跳到老太太身上去了，可把老太太整懵了，还在那里乐呵呢，也不知道掏点东西给猴哥吃。几只猴子轮番捉弄老太太，这下好了，这猴哥直接就踩头上不下来了。猴子们居然连小朋友都不放过，手里拿的什么？拿来吧你！一把就把小朋友的饮料抢走了，抢完还要在那里嘚瑟，没想到居然抢到一个空瓶子，哈哈！转头又去抢别人的，还真是停不下来，不管人家拿的啥玩意儿，上来一把就薅走，简直就是强盗！抢到好吃的坐在石头上就吃，抱着个薯片就卡卡造，还是挺可爱的，哈哈！不知道从谁那里抢来了一个打火机，居然还会点火呢，可离毛毛远一点啊！这不得把屁股点着了，还在地上摩擦呢，真神奇，烫烫的，一会儿都把毛给糊着了，这都不肯死心，还继续玩呢，真是没谁了。